于伟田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亲爱的爸爸妈咪，谢谢你们一直那么的辛苦努力赚钱，为的是我的将来。放心吧，我会努力读书，将来好好的照顾你们，就像小时候你们照顾我一样，你们一定要一起陪伴我到老哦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